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澎湖外海风浪非常大，浪花一波接着一波不停拍打上岸。因为小犬台风逼近，澎湖今天海上和空中交通全数停驶，陆地上平均风速达到10级，西屿乡最高甚至有13级的风速。连路树都不堪吹袭倒塌，消防人员到场清理。路边也可以看到机车倒地、时空安全挡板凹陷的情形。不过放眼望去，澎湖街道十分冷清，民众大多都在家避台。听到声无？东北季风再加上个台风2个共伴效应所以我们整个澎湖这个风都很强。明天早上的话，我们还是在警戒区内。不过我们的风雨都会减少。气象站主任说明，狂风会持续到晚上，不过会随着时间慢慢减弱。而澎湖已经连放2天台风假，到底有没有机会再放1天？加上国庆连假连休7天，还要再观察。